请保镖这件事现在已经很普遍，无论是明星还是商界大佬，他们出行一般都会保镖一群。说到保镖，以硬汉著称的普京身边不仅有魁梧的壮汉，还有长相美艳的女保镖。总统的保镖可不是随便一个有功底的人就能上任，必须得是经过层层选拔，首要条件就是要绝对忠诚，为人正派，并且无刑事记录。其次必须是斯拉夫人，身高1.8米以上，年龄20岁至35岁，再有就是能力出众，熟练掌握多种格斗术，并且在特殊环境能驾车，还会识别各种毒药的。另外，保镖们平时也会进行各种严格训练，要知道在事实面前最重要的就是应变能力。保镖们追求的是快准狠，在最短的时间内击倒对手。普京最有名最信任的保镖叫做佐洛托夫，他曾是普京恩师的保镖，1999年受邀担当普京保镖。佐洛托夫是特工出身，专业水平非常高，他一直都是普京的贴身保镖，只要普京出行，佐洛托夫肯定就在身边。而普京也表示，只要是和他一起出行就很放心。而佐洛托夫也一直被称为普京的第一保镖。在普京身边曾经有一位能一招制敌的女保镖，她叫做科尔恰金娜。在保镖界，很多男性都不是她的对手，最关键的是她可以把周边的一切当作武器，反应极其灵活。不过说到底，毕竟是女保镖，即使她再出色，在身体素质方面还是与男保镖有一定差距的，更何况保镖还要时刻在总统身边，所以从多方面考虑后，还是觉得男保镖更加安全。科尔恰金娜也表示，很遗憾没能一直在总统身边担任保镖保护他。